what he believed actually transpired. Take a listen. If I was to guess, this virus started transmitting somewhere in September, October in Wuhan. September, October. That's my own view. It's an only opinion. I'm allowed to have opinions now. You know, I am of the point of view that I still think the most likely etiology of this pathogen in Wuhan was from a laboratory, escaped. Other people don't believe that. That's fine. Science will eventually figure it out. It's not unusual for respiratory pathogens that are being worked on a laboratory worker. It is also not unusual for that type of research to be occurring in Wuhan. The city is a widely known center for viral studies in China, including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which has experimented extensively with bat coronaviruses. It is a remarkable conversation I feel like we're having here, because you are the former CDC director and you were the director at the time this was all happening. For the first time, the former CDC director is stating publicly that he believes this pandemic started months earlier than we knew, and that it originated not at a wet market, but inside a lab in China. These are two significant things to say, Dr. Redfield. That's not implying any intentionality. You know, it's my opinion, right? But I am a virologist. I have spent my life in virology. I do not believe this somehow came from a bat to a human. And at that moment in time, the virus that came to the human became one of the most infectious viruses that we know in humanity for human-to-human transmission. Normally, when a pathogen goes from a zoonotic to human, it takes a while for it to figure out how to become more and more efficient in human-to-human transmission. I just don't think this makes biological sense. So in the lab, do you think that that process of becoming more efficient was happening? Is that what you were suggesting? Yeah, let's just say I have coronavirus that I'm working on. Most of us in a lab, we're trying to grow a virus. We try to help make it grow better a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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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tter so we can do experiments and figure out about it. That's the way I put it together.青岛某楼盘禁止穿耐克和 H&M 进入，你怎么看？来吧，展示。I want to turn to Natalie Winters first. Describe Daszak. I know you've got new reporting and actually more breaking news today, so tee us up. Well, I was going to say, I don't think you have to worry about him going on NPR. It's more likely he'd probably go on Chinese state media, as he loves to do and has done many times in the past. But it really is not lost on any of us when he slams people like you, outlets like the National Pulse, the Epoch Times, for saying that we're responsible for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not being transparent with COVID-19 data, because that is projection at its finest. Peter Daszak is someone who, just talking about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alone, which really is kind of ground zero with this whole COVID-19 probe, the investigations into the source and origin of the virus. But that's kind of missing the forest for the trees if you just focus on how he collaborated with this lab for nearly two decades. Somewhere in between the time period of him working explicitly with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on studies that had to do with gain-of-function research, then flash forward to the point where he becomes the WHO COVID investigator and hailed by mainstream media outlets as independent and not biased, having, you know, no potential conflicts of interest. He authored 25 studies that directly list affiliations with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linked entities, whether that's fellow researchers on these studies receiving grants from what's known as the 100 Talents Program, not to be confused with the 1,000 Talents Program, but this is a group that
or rather an effort funded entirely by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that effectively seeks to kind of decouple Western scientists from the West and have them use their research and advances to fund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s scientific development. Even researchers from military academies in Shanghai and Beijing are listed as co-authors on some of these studies that Dalshak put out. Also, somewhere in that time period, he was attending conferences sponsored by various Chinese Communist Party-funded scientific organizations, even China Global Television Network, and a buried lead from that conference appearance, where he actually spoke on a panel, he admitted to taking federal funding from China for a lot of these studies. So he really is a case study. It's really a tale as old as time, or at least 1949, yeah. Of how China buys American researchers, American scientists, and uses them in times of crisis to push narratives that are favorable to them. So I want to go to Dr. Li Mingyan. That's a pretty harsh assessment from the young Natalie Winters. Dr. Yan, you've been embedded. You were the reference lab of the WHO reference lab in Hong Kong, one of the most famous labs in the world. You know intimately the facts when here. Is Natalie Winters right? Is Dasik really bought and paid for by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Yes. Natalie did good research. And also, Dasik not only get money, you know, in the academic field, the title and the reputation is very, very important, even more than money sometimes for the scientists. So Dasik also needs support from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nd pro-Chinese Communist Party scientists to get his title. Like for one email is already exposed now that in 2019, November, 1 month before the outbreak in Wuhan, Dasik write to Dr. Draper, one of the most influential scientists in the world in U.S., told her that he already got enough support from George Gao, China CDC head, and Prof. Malik Paris, my previous head in the WHO reference lab in Hong Kong, and also Lin Fa Wang, Shi Zhengli's master, the Batman, get their support to pursue the fellowship of National Science Academy, National Academy of Science in U.S. And that nomination will be end until April 2020. So that means his ego to get the help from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support, and that is so important for him, and he's willing to do everything for them. That's also one reason he's the leading one to write the famous Lancet statement to prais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nd also define the lab-made origin as conspiracy in February 2020. I want to go now. I'm going to stay with you, Dr. Yan, and come back to Natalie. The WHO investigation, in you as a scientist and a researcher, the WHO goes over there, and the Chinese would not give them the raw data, would not give them any of the original emails, would not give them any of the protocols, nothing really coming out of Wuhan of any kind of really original data. How could Dasik then say that there was any real investigation at all? Dr. Yan. So Dasik just want to blame other people for the reason that they cannot do the investigation because the world doesn't believe his lies, doesn't trust the WHO because of their misinformation and their lot of such lies. But, I mean, China government is also scared that bioweapon, unrestricted bioweapon, and also the lab-made fact will influence people, will wake up people. So they have to blame something, like now how they blame U.S. for all the other things like Xinjiang or Hong Kong things. Although these are their fault, but they said that because of you. So we get blamed. So that's Chinese communism's logic. I mean, they never admit their problem. They only say you made problem. Let me. We got about a minute. Can you please answer with Blinken and Jake Sullivan not making this a top priority at the Alaska summit? What message did that send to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is super scared of such topic. So this topic was not mentioned in the meeting, which makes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satisfied in this point.
but they still worry about that people like you and me and other people like Dr. Navarro and Miles School, and we keep telling this to the world. So they hurry to push this to us and also muddle the water.听不见，镜头在那儿。太难过了，我跟你说了啊，看看中央办哪里公安啊。Yeah, well, thanks for that analysis. I'm sure our audience appreciated it. A follow-up question to that with a very brief caveat or context. You've struck me because I study leaders. One of the things we do here at the foundation by how careful you've been in offering unsolicited advice to the new administration. Mm-hmm. That's a custom in this country that all of us, liberals, conservatives, folks in between, really ought to honor. And I'm grateful that you're doing that. The point is, if you were going to offer some advice, and you're going to do that as a friend, as a fellow patriot to President Biden and his administration about what to do with China as a result of some of the remarks they made at this meeting in Alaska last week, what would that advice be? So I am always careful. They're in mm-hmm. the seat. I'm the former. Sure. I wish that they had treated us that way. Yes. Many of them chose not mm-hmm. to do that, so be it. There's no need to retaliate for that. Mm-hmm. But I do want to offer them ideas about mm-hmm. things that we saw that worked and things that we didn't. I've done that privately. Mm-hmm. But I've talked about publicly the way the United States needs to respond to China. And, you know, the meetings in Anchorage present risk to the United States because the Chinese attacked the fundamental nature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Right. So it wasn't about a moment or a particular language or particular words, but they grabbed on to what the Chinese believe most deeply, which is that America is a nation in decline. Yeah. And that thesis, one that they propagate through misinformation around the world and through different propaganda tools, the theory of American decline is something I hope that Americans don't come to believe. It's fundamentally untrue. And we have to work at it. We have to make sure that it never becomes true. But it's fundamentally untrue. And the Chinese want the world to believe that, because if we're in decline, then other countries will want to be their friends. They'll be fearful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n't be there to be their important partner. And so I would urge this administration, when your Chinese counterpart says that Black Lives Matter is a central part of your administration, when a Marxist-Leninist ideology as a center point of your administration, you have to push back on that. Mm-hmm. If you don't, they may well be true. And and I regret that. They talked about the fact that they use these terms that were incredibly morally relativistic. Mm-hmm. The central idea that somehow America doesn't have a set of human rights understandings that are important mm-hmm. and fundamentally different than the way the Chinese treat their own citizens. It's just wrong. So they grab news from headlines from the news. So they grab things that CNN says, they grab things that are in the New York Times, and they say, see, this is who America really is. Well, it's not true. And we can't let them get away with propagating that all around the world, because it will diminish us in the eyes of our allies and friends and create enormous problems building the coalition we all need to push back against these Marxist socialist ideas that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ies want to come dominate the next generation. So, Natalie, tell us more about your relentless investigative reporting.
on this guy. When Natalie Winters, when the phone call, when it calls and says, Ms. Winters on line three, don't take the call, okay? Your life's about to change. So tell us about Daszak. Well, just a quick side note, it's also worth noting that the Dutch virologist that went on the WHO trip to China, Marion Koopmans, she also served on the scientific advisory board of the Center for Disease Control of Guangdong Province in China. So Peter Daszak and his ties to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re certainly not an isolated incident, and I'm sure that there's a lot more to uncover there. And there are some more stories in the works coming soon. But another interesting angle with Peter Daszak focusing on post-pandemic is how he's handled that. Not only did he send 71 political donations to the campaign of Joe Biden. 93 total, every penny to Democrats, but the other donations went to Hillary Clinton and some state-level candidates. But what's really interesting about Peter Daszak, who again is the president of the EcoHealth Alliance, that's a group that was collaborating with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Collaborationist. Yes, which many scientists, people smarter than us, say they, or at least me, that they helped engineer the door into the human body for COVID-19. Nonetheless, talk about profiteering off of a pandemic. Peter Daszak's EcoHealth Alliance group took a PPP loan of $750,000, actually over $750,000, which is totally enraging when you really understand how, in part, American taxpayer dollars funded the research that led to COVID-19, and now it's being used to bail out the same organization. I want to make sure everybody embraces this. You're telling me that not only did he get NIH grants, which are taxpayer money, to be able to spread into China, into these labs, right, mm-hmm. for these gain-of-function experiments. Also, you're telling us that he got a PPP on a virus that he was some party to. That he then went and had the audacity and the gall, as we used to say, old school, the gall to go get a PPP loan? Yes, of $750,000. This is as hypocritical and frankly just as maddening as all the D.C.-based groups, like the National Committee on U.S.-China Relations, Asia Society. They all took PPP loans of millions of dollars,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dollars. These are the exact people, the type of person, as you were talking about, Dave, who created an environment, an ecosystem, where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didn't feel as if they had to answer to anyone. It's just like Antony Blinken and just like Jake Sullivan, who they know that the CCP can talk for 20 minutes and they're not going to say anything. And that's how you get COVID-19, because nobody will hold them accountable. I want to ask you about the China story, because we've talked about this so much, and it's only gotten worse, Kyle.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now taking aim at a number of foreign clothing brands because they've spoken out in opposition to Beijing's human rights abuses in Xinjiang. The Global Times newspaper, which, of course, is a state-run propaganda paper, they're calling out brands like H&M, Burberry, and Nike over their concerns of forced labor of Uyghur Muslims, Kyle. What's your take on the business sector and corporate America? Are they letting us down on China, given all of China's bad behavior? I'm talking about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obviously, not the Chinese people. The CCP has been undermining the world now for decades, and yet corporations are ready and willing to go and open shop in China and roll over for the CCP in many ways. Yeah, I mean, Maria, if it's left to the private sector, or let's say if U.S. leadership is left to the private sector will choose profits over morality almost 10 out of 10 times. So what we need is leadership, again, whether it's a Republican or Democratic administration, I really don't care. I think what's important is our government, from a national security perspective and from a morality perspective, has to avoid doing business with countries that commit genocide and crimes against humanity. You now have, you had Pompeo's State Department declare China and their government as to be the assailants committing genocide and crimes against humanity. And now you have Secretary Blinken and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agreeing and saying the same thing. So there's this schism, Maria, between businesses that can't wait to make more money in China and this the facts of the reality of an evil regime doing things to people that are unimaginable,
And, you know, one only needs to look to that drone video that the BBC showed the Chinese ambassador in the UK of these ethnic Uyghurs being led away in rail cars, reminiscent of the death trains to Auschwitz. I mean, this is happening in this day and age, Maria. And yet companies like Nike pretend to be woke, and Nike makes more money in China than they make in North America. So we've got to have some leadership. We've got to stop doing business with the evil regime. And you know, and then that leads us to the Olympics. I can't imagine having the Olympics somewhere where the U.S. State Department has designated the government as committing genocide. I mean, it's somewhat of a joke for people to believe that's actually going to happen. Dr. Robert Redfield, the former CDC director, is speaking out for the first time, saying publicly where he believes the coronavirus that caused the pandemic came from. These extraordinary comments come in a new interview for a CNN documentary airing this weekend. Dr. Sanjay Gupta joins us now. And Sanjay, Dr. Redfield says he's giving his opinion, but I have to say, I think you're about to break some pretty significant news here. Yeah, I mean, this was extraordinary, John, for certain. He is the former CDC director. He's spent his entire career as a virologist. I interviewed all six of these doctors sort of in the form of an autopsy, really to sort of meticulously dissect exactly what had happened here. Really no pre-agenda. Dr. Redfield, when we sat down to talk, he wanted to start at the beginning. Yeah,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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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来啦来啦来啦三月二十七，哎，声音，那有声音出来，电脑，电脑，过来，你跑啥？来，咱一起就在这看看你来，哎，看看直播，亲爱的兄弟姐妹们好。亲爱兄弟姐妹好，3月27号文贵乱聊直播啊，好像很多战友正好说呢，这 snow 干嘛去啦？最近没有 snow 的声音啦。这个 snow 呢，毛在留长毛啊，兄弟姐妹们好啊，在留长毛啊，原来是短毛，这个屁股老对着我。嗯，这个 snow 最近啊，真是这个，因为这个大家看了发的照片啊。并不是那么清楚，但事实上 Snow 呢非常非常的好啊，非常好，感谢大家对他的担心。这个家伙就是馋，就是爱吃啊。今天刚一开始这个直播的时候啊，我想请教一位战友啊，特别我们江财神兄弟啊，还有我发现最近 GTV 很多人在搞这个直播节目，在讲金融，包括在讲这个虚拟货币，包括讲黄金，包括现在最近讲的整个经济情况，咱们很多战友们都非常非常担心这经济情况，这担心是对的啊。咱今年是以钱灭共，以毒灭共。那我请大家请教一个问题啊，战友们下边回答一下啊。啊，七哥七哥念念我，七啊月亮玫瑰，七哥念念我，七哥念我念我，七哥哥嫁我可好？嫁给你了，啊，信心满满 ，snow 出来了，啊，兄弟姐妹们，请大家七喜啊，七喜啊，七喜。这个，请大家这个回答一个问题：2008年的黄金是多少钱？啊，今天的黄金多少钱？2008年的黄金全世界储量是多少？今天是多少？我看下边回答啊，看谁能整明白。每次咱们战友就太厉害了啊！啊，咱们战友绿英格伦敦喜庄园的游子哥哥，1200、1200、1300。1200、1000和其他800，这800咋来的？这不知道。永爱七哥，1200、777、1200黄金1500，啊？我看，1900和其他，哎，对，开那门，我让，就是这个，别开太大啊。你买金戒指，别说，别乱来，咱说的是1250，1250，1250，来了来了，七哥好，现在是多少钱呢？1100、1800、1800、1000、
2008年和现在差多少钱？啊，七个还七个像爱战友一样，差八百啊，是吧，战友们？差八百是吧？差500块钱，500美金啊，差一倍。七个说念念我啊，加我 ，MC 一颗小草，今晚又赶上七哥直播了。张三李四，七哥好，七八百美金。好，大家现在都回答的特别好啊，都准确啊，1200，严格讲是1020和今天的大概1720和1800啊，也就是可以说是700到800美金的差距，对吧，战友们？大家知道全球的黄金总量是多少吧？大家知道黄金总量多少吧？啊，大家黄，我看了啊。杨守祥、文祥啊，8000万吨，4000吨，这乱扯了，800万吨，8000万吨，这乱扯了啊，37.8万吨，2万黄金专家 CCP， 30万亿美金，30万吨，这靠谱，说对了，刘德米拉说的对，30万吨。全世界多少美金？我刚才有个战友划过去了啊，有多少美金？那战友真是没常识啊！有些人竟然乱讲话啊！40万吨，有多少黄金啊？全世界多少美金？100万亿，这乱扯的。实际200万亿，200万亿美元，300万亿。合法的钱啊，合法的钱才不算乱印的啊，兄弟姐妹们。80万亿，50万亿，90万亿，100万亿，你看没谱了吧？200万亿，没谱了吧？没谱了吧？40万亿，40万亿，10万亿美金。哎呦，这死诺哎！兄弟姐妹们，全世界合法的啊，目前官方的黄金。啊，加一起就是30万吨。啊，黄金应该有的价就是全世界应该有的合法的美金30万亿美元，就是美国美联储弄出去的。啊，事实上大概确实在流通大概100万亿美元，你算这个黄金该多少钱？多少钱吧？我想给大家说一件事情，你知道2008年，战友们，当时金融危机来的时候，1、2、3月份，美联储和美国财政部长人说什么吗？美国的经济非常强劲，绝不会出现所谓的啊崩溃或者重大的经济危机，甚至重大的货币贬值或者系统性危机都不会发生。就是2008年在3月份、4月份的时候，啊。在所谓的全球央行开会的时候，当时的 IMF 包括这个世界银行都向世界说，目前虽然经济过热，但是经济绝对不会出现啊巨大的系统性问题，甚至是全球性经济危机。大家去查一查我们当时发展金权的时候，金权的金权广场啊，我们在那个时候我们做我们的定价，包括我们在其他省市跟人家房地产纵向合作的定价，我迅速的将房价降了下来，啊，降了将近是40%，而且大量的卖出抛出，当时受我影响的包括保利地产啊，保利地产当时也是大量的卖出，大家现在往回查啊，大家往回查啊，保利地产大量的卖出。我们换了大量现金出来，那个时候我们也投入了大量的金融这个资产，大家可以看一看，啊，在我们那个时候，我们是唯一最早从2007年到2008年的下半年，中国奥运会最火的时候，盘古啊、金泉、裕达啊，你七哥郭文贵是最牛的时候，迅速的啊抛售手中的地产，而且大量的进入了一些良好的。优质的金融股票，特别是在香港
香港那时候你看我买的什么股票啊？那个时候我买的全部都是最好的最优质股票，后来都涨了几十倍啊！这些那些基金也对七哥是刮目相看啊，很多事情还没公布出来，公布出来你们会很震惊的。那个时候的黄金是多少钱？1020，甚至大额买1000就可以买。所有人，全世界那时候是唱出来什么？就说什么黄金会大涨，大家知道吗？2008年黄金涨了吗？大家知道黄金涨了吗？你们回答回答，2008年黄金涨了吗？涨了多少？你们知道吗？大家能知道吗？我们战友这个说那个说的好多专家，我可以告诉大家，2007年、2008年是全人类的对金融和黄金世界经济所有专家的一次重大的一次全球考试。答案是，啊，几乎百分之百全是他们骗子。我跟你说，没有人说对的。当时全球的黄金，什么黄金从500涨到了800，什么黄金就黄金。什么大涨大跌？黄金跌了20%，需求量跌了40%。啊，可以告诉大家，我这一说话，你七嫂子能从2楼都能听见，她一听我喊，你嫂子就心脏都受不了，嗓门太大啊。所以说，亲爱的兄弟姐妹们，你们知道那意味着什么吗？全球金融危机到来的时候，黄金开始暴跌，需求量大减。当时是俄罗斯啊，在那个时候啊，往外抛黄金，不是买黄金，那次绝对是灾难的错误，对他们来讲，啊，大量的往外抛黄金，啊，这一下子把它给弄惨了。日本一样，很多国家所谓你想象中的国家犯了最大的错误。你还相信所谓专家、科学家，还有媒体，还有那些财政部长吗？都是一帮骗子，啊！但是谁挣钱了？大家去想想，真正的挣钱真是那些沼泽地呀、啊，那些人赚了天大的钱呐、啊，而且在金融危机的时候学习了黄金，啊！大家我想知道知道，黄金全世界的政府手里边占多少比例？大家说说，这占多少比例？快点啊，慢了不算数啊，谷歌不算数，你谷歌说不算数啊，咱现在就是直达，七哥不是谷歌的，七哥都是直来的啊，知道多少？10%、60%、20%、50%、40%，都是瞎蒙的，啊，40%啊，70%、45%，深海的鱼30%，来福福40%，宝宝20%，宝宝是厉害的。我们的宝宝战友啊，我要加你啊！山东玉米地20%，沉默不吃惊30%，错的，伊朗马斯克简直胡闹着，伊朗马斯克是我们最重要的战友之一，哎呀，50%乱来啊！榆林30%，文远哎是对的，文远啊25%啊，都差不多靠谱。喜马拉雅 SDG 25%啊，20%是 Alice， 大家你们想过吗？凶火20%，大家想一想啊。大家要记住，今天咱们这个大家有个常识，为啥我要问大家？大家你就可以检验出你自己的对世界金融的把握，你不要乱蒙，你不要进厕所的时候想买，出厕所的时候想卖啊，再进厕所的时候就啥也没有了，啊，是吧？解了裤腰带啥也没有了，是不是？只能在这空肚子了。你有个常识，兄弟姐妹们，千万别相信那些王八蛋专家们。这个是专家要能治国，专家能让你赚钱，专家还当专家吗？专家早就炒黄金去了，他有钱吗？你见过几个专家是真有钱的？专家都是骗钱的，骗吃骗喝的，他永远没钱。你为啥不去问问世界那么牛专家，为啥他没钱呢？对不对啊？黄金国家全人类国家20%是在国家政府手里面，大家知道50%在谁手里面吗？50%的黄金才是撬动你杠杆的，50%的55%在谁手里面吗？大家回答回答，回答回答，回答回答，55%是在谁手里面呢？沼泽地，沼泽地，沼泽地，几乎全是沼泽地，几乎全是沼泽地。美联储老板在七个手里，那我七个没都有七个手里，美联储，美联储，你。兄弟姐妹们，这回你们说对了，
在官方的数字上说50到55叫民间，它叫民间，说是什么主要是珠宝首饰，这就是骗人了。只要专家跟你说的话，你就照他脸上啪啪啪啪啪使劲扇他，扇他都不够意思，拿屁崩他。50%甚至是57%是在沼泽地手里边，啊，并不在所谓的私人手里边。私人有印度那些个人，还有中国人那些当官的贪那点黄金，你在30万吨面前，你就狗屁都不算了，啊，那就不算数了。这就是大家要记住啊。这些王八蛋专家还有官方素质，一弄就上维基百科了，一弄就上 Google 了。那你要在 Google 维基百科能找到真相，你还能赔钱吗？战友们，你不早就成百亿富豪了吗？啊，这个简单的逻辑，那你上 Google 百科你搜一搜，那么都有真相了吗？冠状病毒你找找维基百科有没有，谁造的啊？只要是维基百科，相信维基百科的人，这人你基本上他的话你不要再相信了啊，因为他没有基本的常识，他没有基本的逻辑，啊，所有这些都是该让你看见的东西是不会让你看见，不让你看见的东西啊也不会让你看见的，但是该让你看的一定会在那儿的。黄金的50到57在沼泽地手里，为什么2008年的危机需求量下降，黄金价格暴跌20%？2008年最大的一次财富洗劫，是把人类上给下一次金融危机爆发之前，把全世界黄金积攒到一部分人手里边，是人类几千年历史甚至几万年历史从来没有的。我今天可以在这儿今天直播说，人类上在地球上从未一个人谈过这个话题，他说出口他就被消失了。啊，所有央行的行长，所有的是财政部长，所有的沼泽地人，所有的那些王八蛋专家们，没有一个人敢讲这个话题的。真的是57在民间吗？我们想一想啊，黄金所在国家主要在什么？五大国：印度、中国、美国、俄罗斯，然后再说上欧盟，其他国都不用说了。你算算这些国家老百姓民间有多少黄金？你看看他的纳税额，你看看他的首饰销售额。如果有心的人，你把全世界过去50年黄金啊，所谓的工业化还有这个民间化的首饰，包括那些小金条金砖，你加在一起多少数？有人专门做过啊，我听过罗斯柴尔德内部的给我讲过，过去50年加在一起不到3万吨。就是把这些加在一起3万吨，全人类老百姓，你把黄金都给他收回来啊！甚至那个陈峰啊，送给那些被掏子宫的那些女孩的所谓那些啊假的999的就收回来。咱们祖宗八辈的家里边藏着所谓的金簪子啊，还拿牙咬的那些金戒指，都是3万吨。现在30万吨。啊，57%那就是17万吨是在民间，你说周围多少？那10万吨跑哪儿去了？那10几万吨跑哪去了？兄弟姐妹们，你相信吗？哈佛、耶鲁、斯坦福、剑桥、日本东京大学、香港理工大学都做过这样的设施，包括俄罗斯，啊，所有的这些，你见过有一个大学？你上网现在去查去，你找一个大学做过一个真实的报告吗？为啥做不出来？做出来的让你闭嘴，啊，傻瓜们就让你当傀儡，就像美国大选一样，你敢说真话吗？你敢吗？能让你说得出来吗？你说得出来，留在哪里呀？留在网络上，网络谁说得算？留在媒体里，媒体谁说得算？所以我今天。很多战友这些天都问我问疯了，关于这个世界经济的问题，我要回答大家问题。我不想用我的观点说话，我想用数字来说话。啊，这个数字说明了什么？哎，你把镜头拉一拉，然后看到 Snow 大家，就前后拉一拉。所以说，兄弟姐妹们，这就是真正的。来，我来。他太矮了。没事，我来弄。
交际别失了交啊。所以说兄弟姐妹们，我想给大家今天要说的事情啊，在一个经济面前啊，有个起码逻辑的时候，你判断任何事情不要受任何人左右，不要接受任何人故意的定向的啊，像你想说的话，这都是有目的的，有目的说的话，那他是要有回报的啊，这个你谁都别相信，包括七哥，相信自己的判断啊，相信自己听到的看到的验证的数字啊。那么我想告诉大家，听完这些黄金数字以后，今天的黄金在1700多到1800之间这个晃荡的时候，你知道还有两个数据有多可怕吗？2020年的黄金需求是涨了还是降了，战友们？是涨了还是降？2020年啊，羡慕死闹啊，2020年涨了，需求涨了，只有一个是说对的，我看这谁说对了，宝宝说对了，自由飞翔说对了啊，冉小哥说对了啊，迷黄说对了啊，很多人都说错了。2020年的经济黄金需求量下降，下降啊，战友们，和2007年何等的相似，何等的相似啊！你们别管看石油，你先把黄金，你看看2007年和2008年以前黄金又下降了。你见过世界上是？你查查历史上啊，它有两种指数，一定记住，政府的官方的黄金下降的时候，啊，基本上经济危机啊，经济危机就是到来的时候。当这个政府的黄金储备量突然间往上拉升的时候，它就经济危机一定到来。当这个老百姓的黄金需求上涨的时候，经济危机到来；当黄金下降的时候，经济危机是有缓的，它这个是个矛盾体。但是2007年、2008年和2020年出现了同一个现实：老百姓的黄金需求下降，黄金价格却上涨。啊，然后局部时间震荡上上下下，这不就是偷你钱的吗？这不就洗你钱的吗？啊，说完这的时候，我现在再讲一个，记得七哥从2017年爆料，全世界有一个人到现在为止敢说过，霍斯姆海峡将是世界经济动荡，共产党制造经济麻烦和能源供给，对付美国和西方欧洲以及在中东布局的根本的一个开始手段啊，有必要的时候会炸掉一个船，甚至把船捅一个窟窿，或者堵死霍斯姆海峡。包括当时的吉布提啊，所有的所谓军事基地，包括马六甲海峡，包括这个霍斯姆海峡，共产党的一带一路啊，一带一路。所以说大家看到他对的是什么？石油、黄金价格，整个的世界能源供给的控制，石油价格一定会影响黄金价格。你发现最近石油有什么变化，兄弟姐妹们？去年这个时间，也就是说去年的4月份的时候，黄金啥价格，兄弟姐妹们？石油什么价格，兄弟姐妹们？今天的黄金和石油什么价格？大家算一算。然后大家看到我开头那个照片了，是我们一个叫文英的战友发给我的。他说：“七哥不对劲儿，怎么这么大一游轮拿一推土机往那边推这个船？”大家知道，不过是百米的霍斯姆海峡。大家再想想，埃及还有一个运河呢，巴拿马运河呢。只有七哥在5年前告诉全人类，共产党影响经济市场、石油价格、黄金价格。想对付西方的七宗之手段，炸掉啊油轮，堵掉霍斯姆海峡，甚至在巴哈马运河啊，给他开始做动作。为什么七哥知道？七哥不是神，七哥是个最普通的人，七情六欲。原因非常简单，共产党是一系列都有计划，就像有战友给我整理出来，过去这5年我报了8个计划。
战友们，共产党专案组都是按照时间地点，比如说2015110就是吴增这个王八蛋给我打电话威胁我抓了我全部的同事家人的时候，这个案名叫2020151就是110专案组，简称15110专案组。共产党做什么事都有计划啊，这是13579计划啊，是潘多拉盒子计划是吧，辛普顿夫人计划。一个国中共的国家一年365天大概得开10000多个重要的会啊，你想他有多少计划。而且共产党他最邪恶也是最厉害的地方，他这个共产党是一个政党，过去的70年就想干坏事，统治全世界，绑架全中国人民啊，然后让他自己过着天天做新郎啊，夜夜入洞房的日子，让他们的子孙孙啊，包括生殖器治国的所有的子孙万代遍及世界，然后灭白计划他从来没停过。因为七哥窥见了他们所谓的南普陀计划还有灭白计划这些所有的绝密啊，这才导致共产党对七哥的追杀。七哥这30年有准备，那不可能不惦记着你床上旁边睡一个人啊，你早有一天你想着我有一天跟这个人可能是敌人啊，你想想他一举一动你都用另外的一种啊心情和眼光记了下来。你真正的把对方当成爱人的话，很多事儿你都会不记得，不记得不是忘了你，是因为他没有其他用心啊。七哥是别有用心的，和共产党睡了30多年啊，这就记得他们。所以霍兹姆海峡当大家看到的时候，战友我真的不愿意跟你们说太多啊，他啥时候决定要做怎么做，媒体上怎么来讲，七哥100%掌握啊。七哥要是个投机分子赚钱的话，我就去做石油就可以了，石油现在60块钱了，过60了啊，去年的期货是0啊，那是赚多少钱，想问兄弟姐妹能赚多少钱。七哥是100%可以有信心可以压他这个的，我目的不是赚这些钱，这是投机的钱。在我的人生里，在我所知道的所有的富豪的人生里，从未见过一个人靠股票靠投机靠所谓的压期货发财，从未见过啊，都是此一时彼一时，最后全部是倾家荡产。投机绝对是让你身败名裂家破人亡，永远不要走那个路。赌博没有见过任何赌博的人说过了一辈子好日子，从未见过，只是你死多快死多晚的问题，还怎么死的问题。中国的股票市场就是赌市啊，世界的所谓的金融就是赌市啊。我头两天我看到有加拿大的战友说，哎呀百度下来了，我现在去压百度去。我听着我觉得战友啊，早晚一天得出事。七哥是2017年告诉大家，到2018-19我说马云会出事，万达会出事啊，吴晓辉会出事是吧，肖建华当然会出事啊，百度当然完蛋。马化腾在去年啊，我见咱们其中的战友给我来说，也就是在病毒之前，在曼哈顿一家子啊，跟我们约出去，在文华东方总统套房，我们谈了几个小时。他说：“文贵先生，我一生崇拜的就是你，啊，但是我对你其他几个人我都认可，啊，马云出事我也认可，百度马化腾，啊，绝不会出事。”哈，他说：“因为他也是他的股东嘛，啊。”我说：“我可以告诉你，今天你所有说的话都是正确的，但是这话你绝对是灾难的。”啊，他是茅台的大量股票持有者，他是微信的大量股票持有者，百度的大量股票持有者，啊，包括是这个去哪儿了啊，买那个啊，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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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买那个什么网站那个这个，卖给那个谁了，那个海航那个后来那个啊，这些所有的都是他股票大量的持有，啊，这段时间傻眼了。这段时间啥样子，我帮他换出来大概10几亿美元啊，他国内给人民币，海外给他美元，基本上他现在剩下的钱就这10几亿美元了啊，
十几亿美元了。我想告诉大家，霍斯姆海峡这件事情我们可以赚大钱，但绝对没有去赚，因为你一旦赚了一次你就有第二次。国内的这些股七哥有100%的把握，他们一定会下来，一定会完蛋，而且我可能是最早知道的，我也可以赚大钱，我觉得一毛钱没买，你绝不会做空什么做高的做多的，绝不可能，七哥没做啊。石油是家族基金做了期货，我们一直就做期货啊，但是我们都做长期的，从不做短期的，而且是都是买了绝对保险的啊，就是赔不会赔光那种啊，都是买了保险啊，你得有大钱才能做这个买卖，而且是家族基金，全世界各种基金集合的，也不会影响到你个人生活，是吧？另外一个，大家看到了霍斯姆海峡这个事情发生，石油这块我们已经绝对是正确的，国内的所谓中概股七哥绝对是正确的。然后再看今天的黄金和2007、2008，我告诉大家，今天你记住今天七哥说的话，美国经济不崩盘的也得出大事儿。美国出事儿，日本是一定会出事儿的，一个绳上蚂蚱，欧洲的一个蚂蚱，那你就更不要谈共产党了，那绝对完球蛋了。啊，我今天要回答所有战友的问题。这今天的所有的世界经济就像2007年、2008年的一样的，黄金价格你在你不知不觉中涨了700-800，涨了将近一倍。这是为什么我们的 G 系列要拿黄金作为储备？因为你任何人，就像我过去2007、2008年的朋友一样，如果当时按我说计划的，如果有一个以黄金储备的啊货币的话，我们都是赢家，100%的赢家。那么现在七哥做了这个 G coin G刀了，就是要现在让大家知道，七哥要战友们永远记住，不要投机，要投资。无论是 G coin G刀了永远不会赔钱，是吧？不可能，它是跟美元挂钩的啊，它叫你就降盘都是你的钱嘛，不存在赔的问题。 G coin你有机会赚大钱，但你永远不会赔钱，因为你买的成本太低了，它有20%的黄金作为储备啊，只要你别贪。但是很多战友我有感受的，很多人想买的基抗，比如说涨一倍涨两倍，例如涨了迅速就会走人啊，这是现在基抗这个 GB 的整个投资机构是最担心的，这是为什么要拒绝我们战友啊，他觉得战友占的太多了啊，这是我们一直在挣扎的一件事情，到现在也没确定下来。说实话，长岛哥老班长，我们的铁血团说给大家6.7亿，我到现在我都纳闷，最后一分钟能不能给你们6.7亿？啊，因为很简单，你当你快速的你是投机者卖的时候，你会影响到这个市场的真实价格的体现。人家机构投资者将投入到明年后年可能几十亿、几百亿的钱进来的时候，人家钱会被你掏空。掏走钱以后没问题，人家继续投，但是人家会影响其他小的投资者进来。例如现在6亿的 GP 第一年是绝对最占便宜的，一毛钱一个，是吧？那么你走了，人家再买进来的时候1块钱一个，甚至是10块钱，甚至更多的钱，那人家像日本、加拿大，是吧？欧洲的购买者，人家就以更多的成本来买，而这些钱被大家给吸走了，这是一个非常不健康的啊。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想希望战友们真的懂得投机，你可以一时赚钱，但你一定会失去未来。啊，你像基抗涨的时候就卖掉一部分，把自己本拿回来，这是聪明的作者。全部抛掉，你将失去未来的机会。但是你要在里边想炒基抗基刀了啊，千万记住别做这事。它是个长期投资。甚至可以让你短期套利的综合性最佳工具，因为它跟黄金储备在一起。想想当年任何一种货币，2007年，如果有一种虚拟货币像今天一样，像 Gcoin、GB， 啊，如果它有20%的黄金做储备的话，大家想过吗？今天的是什么价格？这个币会是什么价格？如果 Gcoin 在2007年诞生到今天， Gcoin 一定超过5万美元一个，如果按一毛钱计，一定超过5万美元一个。为什么？大家想想吧，比特币啥也没有还不能使用，现在涨到6万美金一个。
如果有20%黄金在世界上流通使用的话，一定超过5万，甚至更高。它没有理由不高。啊，这个被兑水的100万亿美元的，那最起码10万亿美元一定到 GB 来。啊，这是不用讲的吧？招惹地的人一定会把它当成一个最大的一个安全投资港，所以 GDollar GB 是一个无风险的安全的投资项目，它绝不是投机项目，你投机者一定会吃亏。所以我建议大家想挣快钱的，想投机的，千万别投资 GB 和 GDollar 啊。再一个，战友们要学会一个基本的辨别，不用太长时间的，你但凡给自己一点耐心啊，大家就我说你上厕所的时候能不能多蹲，比你平常多蹲上1分钟，你把那个屎控得干净点，叫你多爽一会儿啊。当你再去出来的时候，吃东西的时候你就少吃一点，延长一点上厕所时间，感受一点不同，行不行啊？就是给自己点耐心，给自己点自信，给自己点信心。我说什么意思？真相往往就在你一点信心和耐心的时候就会出现出来，就像那个九指妖这个王八蛋一样。大家想想，短短几个月以前他在干什么？第一个砸锅反爆料革命，给你上帝；第二给你信心；第三给你真相；第四给你自由。这四样全卖完了吧？全卖完了吧？这四样东西他卖了一星期。多少人竟然糊里糊涂还信呢？心里边还想，哎呦，也有道理啊，也有道理啊，是吧？结果后来什么？退款。他所有汇到了咱们所谓 GTV 过去汇点，一分钱没动，不存在他代表退款，他既无权又无能力，他不存在退款。退款是任何人，连我都没权利，只有美国政府监管委员会。你说竟然有人信？然后开始了真正的退款。在退款前，大家发现了他竟然让大家写遗书。写遗书的目的是什么？让你，因为你是有钱的。第二，写遗书我也写遗书，说你要写遗书，你写遗书把钱给我，我写遗书把钱给我。不但写遗书，竟然夸张的最后说写遗书是战友必须的，我为了保护大家的安全。也有人信。从写遗书到最后，大家发现啊，又开始了，说跟随上帝，跟随自由，啊，跟随上帝，跟随自由还没跟完呢，最后开始退款，制造假的银行票据，哎，再往上一点，在这个时候啊，大家发现竟然制造假的银行票据，篡改时间，所谓给大家汇款，无一个战友收到他的退款。啊，就这大家还不行，还充满了幻想，还充满了天真，啊，等待他所谓的特别许诺啊，只要你砸锅我就给你退钱。然后就说证监委员会什么他调查了，监管会一直就这么说，最后是什么？过去3周折腾完以后啊，啥都卖完了，啥都弄完了，一个人也没汇款，昨天开始说很抱歉，我没有这个给大家把款退了，只能听从 SEC 监管会了。那么现在请大家跟我一起祈祷，交给上帝吧。我操，他大爷来的，这个世间还有这种骗，还有这种不要脸。战友们，任何一个人，你们听完七哥今天的直播，你问问你自己，九指妖事件以后你的原则在哪里？你想过这件事情有没有来考验你的良心？有没有考验你对事物真假的辨别能力？有没有考验你对一个人道德的一个事物的真实辨别的能力？ Sara 见过钱吗？他一辈子见的钱，九指妖和陈其生还有这个 PJ 潘和的儿子魏修竹，还有那什么赵明 Jennison， 他所有见的钱就是跟了爆料革命。他有能力处理得了这些钱吗？他有能力，有这个语言能力，有任何能力能在美国使用得起律师吗？他有任何能力说能代表美国和美国政府任何一个部门去沟通吗？就他和那个陈魏修竹和陈其生 PJ 潘赵明这帮王八蛋
有资格帮你处理10万美元以上的财富吗？这些判断你难道没有？他说了那么多假话，他能代表上帝？他应该让你写遗书吗？他应该代表爆料革命吗？他有资格说代表上帝，给你自由，给你公平，给你信仰？就这有人也信，有人也听。你这样的人，你觉得能拥有财富吗？你拥有了财富是安全是好事吗？你拥有了财富真的会让你快乐和幸福吗？你能花得出去钱，花得出去钱能让你安全吗？这是今天七哥直播的一个基本的，就是如果一个人只凭你当时一时一事的一件事情的感觉，凭着感觉去投资，然后是完全要投机赚快钱，还要赚大钱，然后完全听你喜欢听的话，按照你的感觉喜欢听的话去投资，你这一辈子拥有了财富，那都像是你的灾难，一定是的。九指妖事情衡量了所有我们战友们一个人对世界观、人生观、对真假善恶，这个人太恶了，饿到了竟然敢说啥啊，现在我没办法了，这退钱退不了了，大家跟我一起祈祷吧，啊，祈祷让上帝来决定，又来上帝了，又代表上帝了。我想说他根本连个屁，他连个屎他都算不上，真的是他在我眼里连个屎他都算不上。更多战友应该也认为他连你的屎都不配，最起码你不会这样的低级的下流的去欺骗跟你完全没有任何恶意，完全相信你的，啊，这么样的战友，你骗那些老人，骗那些孩子们，从几百到几百万你都骗，你竟然要吞掉所有战友的钱，所有的九指妖从开始到今天就是一件事儿，想把国内的战友到他那儿钱给你闷得密了，图财害命，满嘴谎言。满口仁义道德上帝，这就是九指妖这帮孙子最最大的一个表现。竟然有人曾经还替他说话，任何一个人你当时在这个九指妖上你有半点仁慈，你有半点不觉悟的，你都该问自己，如果你有了钱，你能让自己安全吗？你有能力花掉这个钱吗？你再遇到九指妖的人，你还将所谓你的仁义和懦弱，把用你的善良来掩盖你的懦弱，善良和懦弱两回事，善良和自私是两回事，善良和无能更是两回事。我们每个人都要想一想啊，我们那个陆德陆波界善良到了无知，到了让我昨天我前天我骂他，我说我要真要有权利我扇你的，我把嘴给你扇烂的陆德。一次一次路德的善良把他自己到最危险的境界啊！头一段时间我又发生了大事，一堆人贴上来啊，差点把路德又给陷入到陷阱里边去啊！路德这个人的道德是绝对是可以相信的，但是路德对人的辨别能力是绝对不可以相信的，但是有七哥在啊，我将帮他一切事情啊都能给他搞定。但是我们很多战友差点又掉入到对路德置入个陷阱，像在共产党造谣什么路德和科学家还有性关系啊，还生孩子了，你共产党能不能别像九指妖那么 low 啊？我可以用我的生命来保证他俩没有任何性关系，如果他俩有了性关系，我愿意裸体吊在曼哈顿上让你们去轮奸去，让你们拿斧子把我给劈了去，就共产党这谣也照得出来啊，还竟然有战友还打听还相信啊，竟然也信也传，这就是我们一个爆料革命最关键的，不是仅仅是微针不破啊，我们还要学会一个根本的一个辨别真假的能力啊，不能让像九指妖这种低级下三滥明摆着就是谋财害命，这么多人的信息和战友，他竟然和这些欺民贼伪类混在一起，竟然还有心存侥幸替他说话。中国被共产党的虐待，哎，我一说都起鸡皮疙瘩。我觉得我们一个台湾的一个被我们唤醒过来的老人家说了一句很重要的话，一个巨额的财富
头两天他晚上跟我说，他说文贵啊，我真的要跟你说，我感谢你，我及早的撤离了大陆，我们家现在资产都安全了，没撤回来现在钱一个都撤不回来了。他说我真的同意你说那句话，共产党在中国的70年所有的灾难和错误并不仅仅是共产党带来的，是中国人民的自私和懦弱和贪婪之带来的，它包括台湾。我们中国人只有一个地方香港人心是明亮的，从来不相信共产党。你不要看他表面的时候出来什么新疆棉花支持者，我太清楚了。你看刘德华那人，他老板不就林建岳吗？我也是我的好朋友是吧，林建岳是被共产党给绑架了，他能不让他出来说吗？啊，很多人私下跟我说没办法啦，老板让我必须要表态啦，不表态公司就完蛋啦。我们不要强求任何人都跟我们一样，我们要做的是我们跟人家不一样。我们最可怕的是强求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我们为什么，人家凭什么跟我们一样？他不跟我们一样，你不要在乎，你不要在乎别人跟我们一样不一样，让他们尽情的去吧。不跟我们一样的，我们不要为他生气。啊，我说我们是骗子，我们就是骗子不就完了吗？你远离我们骗子不就完了吗？说我们是被洗脑，对，我们被洗脑了，你去，那你找这个不被洗脑的地方去，是不是？说我们是疯子，我们就是疯子，你正常，你去跟共产党正常去。就像台湾这位朋友，还有俄罗斯的普京团队的一个我的好哥们说句话，他说绝对 Miles 郭你说是对的，他说我们看到中国人的疯狂，就这些天来被共产党操纵着上街，新疆棉花事件，他说中国人真的是远离啊所有的真相和正义，中国人根本也没有什么勇气，他说真的是很荒唐，共产党每次操纵都能达到目的，他说真的是了不起啊，中国人是党的人民的好奴才，中国人的今天的厄运和中国人这种无知和中国人下场是和我们中国人的骨子里边的贪婪无知不辨是非不辨真假没有信仰这个根本原因，这是一个核心的问题。耶，是不是兄弟姐妹们？干嘛干嘛干嘛？嗯，所以说兄弟姐妹们，这是核心的问题。看着战友啊，就战友看着你干嘛？哎呀，不害怕吧？抱歉抱歉。嗯嗯嗯嗯嗯。所以说兄弟姐妹们，我们新中国联邦不仅仅是微针不破，还得非得啊，这遇到假咱就是打假啊，咱还得有打假的能力啊，咱还得有一个辨别是非的能力。就像现在金融危机，大家都问我，大家有任何人不要相信那狗屁专家，对待专家很简单一句话，如果专家那么明白，他不搞股票，他不搞，他还给你在这儿当专家吗？你见过一个专家有钱的吗？都吹牛的吗？哟，干嘛？哦，好好，啊，你见过哪个专家有钱？啊，听那些教授，你见过哪个教授不见了钱跪在地上的？不是舔人家腚，他把他的腚都卖给你了。我见了太多专家、科学家了，都是一帮王八犊子啊，都是一帮骗子啊！我说他们是真是戴着眼镜啊。穿着这个冠冕堂皇的所谓的文明的知识分子的衣裳的一帮流氓啊，一帮骗子，所有人几乎钱都可以买啊，只要钱能买的人都不是好人。那么今天我们爆料革命新中国联盟所面对的未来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微针不破，辨认是非善恶的能力。我想今天告诉战友们，永远不要去投机，永远不要想什么做空做低。当你有一天突然间暴富的财富的时候，你就记住，你暴命那一刻就到来了。你获取的暴利的财富快钱的时候，你就快死和暴死没有什么连，马上就到来了。我永远相信一句话，
没有付出不应该得到，永远得到的要少于付出才是安全是愉悦的。更重要的事情，你不要把信仰和得到放在一起。这边说的灭共爆料革命啊，新中国联邦，那边满脑子就算着钱啊，就像太多笑话了。有的战友这个给我发信息，我曾经给法师金捐了17美金，七哥能不能给我点鸡靠你？我没办法回这信息啊，我没办法，我给你回复也不合法也不合规，我没法回复啊。像有的战友说这个，哎呀七哥，我这个现在这个投资了，我投了200万，我想再投100万，那能不能这100万多给我点鸡靠你啊？你没错，你要求做点什么没错，但我真没法回答你，因为所有的鸡靠你决策它都有规矩有标准有公平。我给任何人所谓的特权啊，这都跟腐败跟犯罪没什么两样，因为你有对不住人，你有不公平，你有特殊对待的案例，而且你是为了所谓的个人感情，那你这就是犯罪没什么两样。任何人没有权利，任何人不应该有任何特殊的许诺，所有这系列的利益都应该属于那些奉献多的战友和投资钱多的人和对爆料革命和灭共事业坚定的人，他不能属于任何一个个人，也不能有任何一个人获得所谓的特权特殊利益，因为这是爆料革命和新中国联邦所有人的平台，任何情况下都应该照顾这些人，而且所有这些权利100%的控制权都要在这些绝对的战友手里面啊，毋庸置疑。大家现在比如说现在有很多国内战友，你只要离开中国，你能离开中国国啊，只要你是被共产压迫的，七哥绝对可以说新中国联邦可以保证你获得第三国护照，就是和新中国联邦正在合作的国家的护照啊，然后这些护照一定会不少于100个国家是免签，而且你能合法的获得护照的同时，你也可以合法的来美国啊，这是肯定的。但是前提是你必须100%的信息是真实的，你100%是爆料革命的有贡献者，你没有贡献者你真的不要来，是不可能帮你的。14亿人谁来了都行啊，我灭国反共你帮我办不可能啊，你拿多少钱都不可能，前提只有一条，你过去为爆料革命做过巨大的贡献啊。这个第三国会议最加快的绿色通道，我们最起码不低于现在8个国家已经答应了我们给我们办这个护照啊，只要是战友，只要能证明是在中国受到了威胁受到了伤害啊，大概快的是2个月，慢的是6个月，一定会拿到护照，而且这些护照是在全世界受到保护的啊，一定会，只要有贡献的一定会。我再说一遍，所有的过去给战友的包括义工啊准备的祭币祭靠印，包括所有的利益，一定记住每一个人我都会要给你亲自视频音频，每一个你说报的时间你报的工作都必须是经过我核准的。我们现在查出了不止1个2个所谓的老战友们，所谓的在各农场的战友们，在借着这个所谓义工统计的名义啊，在拉拢人啊，欺骗人。战友们，如果你们今天我说那么多你还被骗的话，我不会同情你，我也不会可怜你，我也不认为你是我的战友，因为你即使加入新中国联邦，未来也是那个未来永远被害永远不辨是非的人。任何人无权代表七哥，像有些人拿着我跟他一个视频呐、音频呐，就代表我说话。任何战友，你有一个常识，任何人不能代表七哥，不能把七哥一个个人通话成为给你的背书。9.11事件让我们大家所有的觉醒，必须在新中国联邦还有我们联盟委员会统一安排下统一分配，所有的信息必须是统一的。任何农场、任何人不能把战友当成自己的财产。和战友之间的信息的绝对垄断绝对不可以啊！但我发现的时候，我不管你谁，我一定和你划清界限。现在国内有某些群呢、很多这群那群的、很多人都给我发信息，任何人如果在那些人里面被隔断和七哥的联系，和利用七哥的语音和信息视频来证明我跟他的关系，和任何人所谓代表你代持GTV 七靠人任何代持没告诉联盟委员会的，我全视你为背叛啊！我也可以告诉大家，
任何人只要没有正式告诉 GTV 和 G 抗议你代持的，你没说实话的，一定给你取消。啊，我绝对有100%的把握着你拿不走任何一样的东西。啊 ，GTV 金柚子所有的最大的防范就是不允许假爆料革命和假战友，啊，假反共者进入进来获得利益，一个都不会让你做到。而且希望认真的大家看一看，无论是 GB， 无论是 GTV 还是 G Club， 都注明了一条：当你灭共反共的时候，有权利取消你一切资格。希望大家牢记着，当发现你去反爆料革命、反新中国联邦、侮辱战友和不是灭共的时候，你支持共产党的时候，取消你一切资格。希望大家一定要慎重。啊，仅仅上面上一个星期啊，大家知道，最起码啊，我们有巨额的资产的进入。我最起码我本人劝退不下100个人，我说希望你不要买 G Club。希望你不要参与的 GTV 的增资，不要借款，因为我认为它是不坚定的，它只是对着钱来的。我们这个整个的新中国联邦和 G 系列是一切是服务着真的是灭共反共的人，它必须属于他们的。还有那国内被喝茶和潜伏在国内的那些战友们和被喝茶被威胁的战友们，这个中间不需要代言人，就像宗教和信仰一样，我们不用到教堂去，我们照样可以信奉上天万福万神。我们中间不要被人家给代理，不要被人家给中介，这是我们新中国联邦人的最起码。我们未来的信仰不需要任何所谓郭宝胜这样假牧师来代表，还有什么傅西秋这帮烂人来代表。我们的未来的财富也不需要任何人去搞中介，我们任何人赚钱的机会不需要通过任何人，你直接到新中国联邦农场和联邦委员会就可以了。所有人在你身上拿走的钱必须是明码标价，是公开的，这是起码的常识。兄弟姐妹们，当一个有尊严的人，当一个有钱或成功的人的前提是你有基本上掌握财富，掌握自己人生，让自己不让被当傻瓜对待的这基本的能力你是要拥有的，否则那就是笑话。我再说一遍，战友们，你问了很多问题，我绝对，我相信，我个人希望大家不要去听我的，不要根据我说的话决定任何投资啊，一切后果自负，我不负任何责任。我相信2021年美国经济会出大问题，全世界经济出大问题，共产党的人民币港币会出大大问题，这就是我的判断。第二个啊，在这个时候大家要记住啊，越是这时候越不要投机啊，要长期投资。凡是过了2008年，当时长期投资的，全都赚大钱了。大家去好好想想，我就不一一举例了吧。就当时你把黄金买了，你拿到今天，你赚了多少钱？赚了将近1倍。如果你做了黄金期货，你到今天的话，你能忍到今天，你赚了多少倍？就这么简单。但是你买进买出进厕所出厕所，你就以为就拉出黄金了，这种梦永远不会发生，永远不可能发生。你们家的马桶上面即使金矿都不会发生，因为黄金从天上掉下来它也需要时间啊。所以说兄弟姐妹们，永远不要想着一夜暴富，不要想着投机投资，你永远相信自己在投资上比任何人都笨，你才能成功。你要想的比别人都聪明和比别人胆儿大，那永远是灾难在等待着你，只是早晚的问题。还有一个，看任何人，你先问你见过钱吗？你都没见过钱，你给老子说怎么赚钱，我一屁崩死你。就像九指妖这种烂货，你问他你见过钱吗？你祖宗八辈你见过100万美金吗？啊，你那个被招入门的这个丈夫，还有魏秀竹的爹，把全家都卖不了能值100万美金吗？他都没见过钱，什么陈修竹啊、魏修竹，什么陈其生批这一班，你把他祖宗八辈坟卖了都不值100万美元。他告诉你要给你上帝，要让你签遗书，要给你未来，给你真相，然后让你祈祷，祈祷就能把钱还给你，你也听你也信。哎，这样的糊涂战友，你千万千万真的求求你了，别当新中国联邦的战友，对你好，对新中国联邦也好，好吧。现在是
几点十点半啊，十点十四分还是十几分钟，今天一大早上啊，今天一大早上这个玛莎给我发信息，七哥你直播到什么时间呢？非常严厉啊，非常严厉啊。我啥意思啊？我十点半采访路德呀，是吧？如果你要是不完的话，人都走了，我咋直播呀？我新业务在这儿了，是吧？玛莎多厉害！哎呦，我好啊！你威胁七哥呢？我坚决不直播到十点半啊！坚决不直播十点半啊！今天是锻炼回来沐浴更衣的直播。你上期直播中讲的港币离完的还差一口气儿，这口气儿是啥呢？如果不能讲的，还能给暗示吗？这一口气儿非常简单。美国、欧洲决定把香港踢出所有的世界金融系统，他你别忘了，他是代表一个行政地区的啊。然后把港币和美元脱钩啊，他就解散就结束了。今天抢镜头了。我再告诉大家，一个与自己的个人成功的历程不相符的任何说的话，它都是谎言。就像一个老师啊，这个老师他再伟大啊，这个老师就哟，好好好，你看他还得把手拿过来，行行行行，哎呀我的妈呀，你咋弄这玩意儿啊？这个任何一个老师，不管你多伟大，但是用老师的那个所谓层次和标准衡量一个学生的未来，这就叫无知，他就叫无知。因为每个学生都有可能超过他，任何一个有良知聪明的可尊敬的老师都要认为每个学生都有可能比自己强，或希望他比自己强，才是一个称职的老师。这就是东西方的差距，还有所有的人出发点啊，要记住信仰。所有中国今天的小粉红上街上，这个反什么耐克，反什么100多家，我真气死我了。爱国贼这个词儿是七哥很早很早说的，啊，就像我说当年钓鱼岛去啊，我要去啊支持钓鱼岛，打钓鱼岛，我捐一个月的工资。我说你大爷的，你有没有一个月工资啊？你甭说你去支持了。到那儿听到枪响吓尿裤子就是你啊，就这帮爱国贼是最可怕。他的内心的险恶是什么？他就希望别人家的孩子去死掉去，让他的孩子活下来，是真正的险恶用地。他不仅仅是无知，他还非常之险恶啊。这就是为什么说爱国贼是多可怕。像今天大街上喊着说不买不穿耐克不名牌的，我请问大家，他买得起耐克吗？他买不起耐克，他希望别人不买耐克。关键中南坑这帮王八蛋，他穿耐克吗？他也不穿耐克，他穿比耐克还好的。这两种人，最贱的那种人和中南坑最坏的操纵的人，最终坑的就是这愚蠢的不辨是非的人。你有种把你耐克烧了，你把你 H&M 烧了啊！新疆棉花竟然，这有人跟我说什么，哎呀文贵啊，这个事情还是我还是有看法的。新疆不都是这个新疆人所谓的劳动力苦力啊，很多新疆人大多数都是已经机器采摘了，我真的快疯掉了。我去过新疆，你们去过，谁去过新疆？我们有多少新疆战友现在正在看我直播？新疆有多少是真正的所谓的就用机器采摘棉花？全人类都达不到这个境界，机器采摘棉花是最难最难之一。大家知道棉花这个地方，这个东西产澳大利亚很少一部分啊，然后呢这个美国根本很少，非常非常少啊，印度也不行，也是很少。欧洲因为国家的领土问题和气候的问题更很少。中国占了80%的全世界的棉花啊，80%的棉花的80%到90%是新疆来的棉花。新疆的3000万人里边有多少人在当棉农呢？3000万人里边将近2000万人是其他民族，1000万人是新疆人，大概的数啊我不能准确。但是竟然是棉农里边90%是新疆人来采棉花啊，
你竟然说你是机械采摘的棉花，你们这帮王八蛋，你们竟黑暗到如此的程度。全人类的80%棉花是新疆人被榨取的劳动力的结果啊。还有一个共产党说了，来，我不卖棉花全世界都不行，竟然有这个王八蛋说什么，我听了我快，我一说我受不了，我得冷静冷静，竟然说给中央写报告说，啊，七哥动情了，现在啊不能动感情啊，竟然有人给报告说什么，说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借西方啊新疆事件、种族大屠杀和反新疆棉事件，可以把所有的啊这个给外边世界品牌加工啊和设计所谓的高溢价那一部分拿回到中国来，然后让发展中国更多的设计师，然后让中国人在全世界卖衣裳，这跟九指妖是一模一样的道理啊。你压根孙子你就没有一分钱，你哪有资格你来给拿战友的钱，你压根孙子你就没一分钱，你写遗书你就给你就你家的几毛钱，你给你儿子给你情人无所谓，你凭啥让别人把遗书写给你？你见过钱吗？你有资格吗？你有这法律资格没有啊？没有。他就说共产党什么，第一你有这设计人才吗？第二个你生产出这些棉花这产品，所谓设计人才就是今天突然你这些共产党的私生子女都成了设计师了，生产出全世界80%的这个棉纺线都让你生产出衣服了，你中国有钱买吗？那么你没有钱买，你没有纺线，你卖到国外去，国外让你卖吗？国外让你卖了以后你都没有美元交易了，你能把钱拿回来吗？你说这种王八蛋逻辑，这是什么逻辑？那既然如此，人家不用你新疆棉花，你又不怕，你要搞自己的设计师，你要用掉你80%的棉花，你干嘛怕人家？干嘛逼人家？所以这帮孙子前言背后就是国内就这些小粉红啊，这些脑残们还上街喊，这些人穷八辈子穷80辈子都活该，你知道吗？这个世界上啊，恶人干恶事儿，你把他消灭就好了啊，坏人败坏事儿，你把他停止就好了，好人败坏事儿，我可以告诉你这种人是不可原谅的啊，这种窝囊人笨人在干坏事儿，这种人就永远不可原谅啊，又穷又笨又傻，满嘴还仁义道德，还净干傻事儿，这种人是不值得救的。共产党在这中国就是太多中国人又笨又傻还满嘴人满口仁义道德，这就是今天上街那帮人啊。你知道全世界现在美国真皮已经不让用了，不合法了啊，就像几十年前在中国我反对出口什么皮子一样，现在没人让你用皮子了。你知道现在连爱马仕连 Zara 连优衣库连 Loren Piana 已经在短短的2001年到今天，当时是全世界的一个叫做新生材料还有全人类使用的所有服装的材料大会，包括 Zara 在西班牙的生产基地都进行彻底的改变，都转到地下去了，包括垃圾处理，包括再次利用，包括是税收，现在已经达到了前所未有的70%的布料材料是再生能源和非棉花材料、非棉花产品。大家你去看一看，今天我们穿的羽绒服啊，穿的健身服啊，还有我们现在甚至穿的很多高档的西装，都是现代化材料，已经不是棉花了。你中国人现在80%的棉花生产量，是因为你在没有人权的榨取新疆人的血汗和生命，你才有这个。国内老百姓没明白你为啥没种棉花，你剥削了新疆人啊！未来不是你有没有棉花，也不是你让不让人买棉花，是不允许你使用棉花的问题，还在这瞎叫唤，你叫唤个屁呀你啊，愚蠢至极啊！什么时代都到太空去了，你发烧太空有棉花的事吗？太空科技有棉花吗？太空福利有棉花吗？现在毛的衣服和棉的衣服逐渐未来就像皮一样一定会被淘汰的，
中国有这科技吗？中国有这科技吗？中国这么能有一个品牌吗？14亿人有一个品牌能拿到世界去的吗？现在很多时尚中国就是靠复制，都是靠抄，你再继续抄下去复制下去，你看看这个世界会对你什么样的。未来是所有的材料都会是现代化工业化无污染循环利用，高科技的所有人穿的衣服和材料一定会替代所有的自然材料，这就是中共永远做不到的，因为中国人已经完全被洗脑了，没有任何创意和创新的能力，这是个基本的常识。所以说看到国内现在什么这些小粉红干的事，你记住你会付出代价的啊！国内的现在耐克店有啥卖啥，真的是连内裤你都买不着，每个东西秒卖秒卖秒卖，你有本事你别买呀，你有本事你别要啊，你中国共产党那么多年，你连个真是王八蛋的耐克鞋你都生产不出来啊，简直是了啊！好了，我们今天已经到时间了，一会儿人玛莎该不高兴了，是吧？咱不能超过10:30，是吧？所有的这些问题，兄弟姐妹们，只有一条：因为没信仰，因为没常识，因为基本的是辨别真假善恶的能力都没有。哎，孙总来，我要祈祷了啊，为14亿人民，全世界人民祈祷啊。我弄去。开始为我们75亿世界人民、14亿新中国联邦的同胞、西藏同胞、香港同胞、台湾同胞、新中国联邦人所有的家人们祈福。阿弥陀佛，兄弟姐妹们，哎呀，我这一睁开眼睛，这史诺这个腚在这对着我，史诺能不能把个背面这个屁股这么对着我呀？你啊，真是的。兄弟姐妹们，我今天就直播到这儿啊！现在给这个玛莎、路德让路啊！你赶快去上 GTV 看他直播，还有 YouTube 啊！我再想说的是。我们那个头两天我直播说那个老黄牛啊，我说错了啊，我要重申一下，那老黄牛是我们一个很好的战友，是新西兰的啊，他的节目做的我们鼓励他做，我这大家别搞误会了啊，我弄错了弄错了啊，抱歉抱歉啊，希望老黄牛的节目越做越好越做越好越做越好啊。不吃鱼的猫战友啊，怂的好可爱，七哥好帅，谢谢了啊，这话越说越多越好，七哥下半场呗，下半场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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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七哥直播会真的要独立思考辨别是非，真的要独立思考，兄弟姐妹，这是我最想说，真的要辨别是非，真的要辨别是非，这是个起码的常识，你看看国内被操作还有国内的所有的这个发生这些事情，这让人家笑话咱，这活一辈子没有比窝囊活一辈子和愚蠢的活一辈子和被人家欺骗活一辈子是最最丢人的啊，最最丢人的，永远不要当那种人啊。现在你把腚干嘛干嘛干嘛啊干嘛，嗯，好，兄弟姐妹们，咱今天直播到此为止，不该塞，周末愉快。